哎，我贝利亚洗澡喽，洗完澡我要出来穿衣服喽，这个衣服穿上，哎，哎，这我怎么变得那么矮了呢？这好像也不是我的衣服呀。哎呀，这是我高高帅帅的贝利亚，这不是我的，这怎么还带一个尾巴呢？哎，贝利亚，这是我的衣服。哎呀，我说不是我的嘛。哎呀，我怪兽穿上衣服，看这是我的衣服，看我穿上多舒服啊。我走了，大哥啊，你在这儿再慢慢的洗吧。我都洗完了，我要穿衣服呢。哎，这个是我的吧？哎，这个是我的。哎呀，这个颜色也不对呀。你贝利亚起来，这是我的衣服。你怎么能穿我奥特曼的衣服呢？你这个贝利亚竟敢穿我的衣服，你小心我用拳头揍你。哎呀，差点把衣服穿错了，这个才是我的衣服呢。你看黑乎乎的，我给它穿上。看我贝利亚穿上我的衣服还是很帅的嘛。